啊，小王爷，是小王爷来了。成王世子赵康宁特来贺寿，这高丽参悬充作寿仪，算是本王的一点心意。朱洛老夫人福禄永享，寿比天长。哎呦，老身如何敢当，在此谢过小王爷了。洛小姐，请看这个。三年前我在金华偶遇洛小姐，遥遥一见，回府后特作此画，想要送给洛小姐。多谢小王爷，若您便将这幅画赠与小王爷留念吧。这声音，他应该就是陶东城的主子了。对洛宁这样示好，看来是要全力拉拢洛宁。先弄个暗恋故事惹人同情，接着送上画卷以表痴情，实在是高啊。大哥，姐姐在内院等你。姐姐有话跟大哥说，你快去吧。后院可是隐私之所，他叫我来这儿干嘛？林大哥。嗨，洛小姐。林大哥，你来了。洛小姐，你叫我来有什么事吗？林大哥，你看这些花，我们女子与花是一样的，绽放时明艳动人，可一旦凋零，就不会再有人联系了。林大哥，其实我很害怕。洛小姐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小时候我发誓，长大要嫁给顶天立地、文韬武略的男子汉，可如今发现自己的意中人并不是这样的。这些小丫头怎么都喜欢跟我聊恋爱话题呀？林大哥，你怎么看？洛小姐，我觉得吧，人生苦短，既然你有了喜欢的对象，就勇敢一点，把握当下嘛。真的吗？当然了。林大哥，我……感谢我，你不用动手吧。你想通了就好，要是想感谢我，就跟我来个纯洁的拥抱吧。林大哥，你坏死了，讨厌，我先回去了。别走嘛，不抱了。说了半天，这丫头到底找我有什么事啊？大哥，大堂那边出事了。小王爷带了楹联高手来，说要与南方才子切磋，输了的话他就送上徐渭的风雪归人，要是赢了他就要姐姐收下刚才那幅仕女图。被他大张旗鼓的送了花，以后姐姐还怎么许人家？这不是不讲理吗？别说了，我们走。我真的要输了吗？太丢脸了。沈先生在北齐省的文人中排第一，侯公子不用谦虚，尽管对便是。正是，胡公子支支吾吾，还在犹豫什么？赶快出队吧！快上啊！胡公子，你要给我们南方才子争脸呢？难道胡公子对不上来吗？不，我。且慢，是你？上联是什么？是魏老思阁老。原来如此，那沈先生可是秀才？是又如何？我对一个无才做秀才，望沈先生千万别对号入座。好，魏老四哥老，无才做秀才，妙啊！对的好啊！哼，来者何人？我只是个路过的家丁而已。家丁，奉劝你一句，楹联这道门，闲人免进，闲人进。沈先生千里迢迢过来，应该没别的目的吧？希望不要道者未来，道者来哦。你哎，沈兄，对对子而已，何必当真呢？若想书童，不识三代夏商周，俊秀才子只读四诗风雅颂，千年古树为衣架，万里长江做澡盆，破破石榴，红门中许多孙子，咬开银杏，白衣里一个大人，欺压佛堂，数三双一只，始于月水，两九寸十分。对的好啊，林公子，哇，太厉害了，林大哥。不错不错，好文采，在下甘拜下风，敢问小兄弟如何称呼？叫我林三就行。好，出的精彩，对的更精彩。今日楹联是本王输了，来人，将徐文长大人的风雪归人赠与林三。啊，我不懂赏话，就借花献佛送给今日的老寿星吧。小哥你太客气了，大家都别站着了，开宴吧。啊，总算能吃饭了。哼，就知道吃。
不过你刚刚表现挺不错的，为南方才子也为我们萧家争了光。对了，林三，刚才洛小姐找你有什么事啊？嗯，那边有人在表演。嗯，哇，好！小王特意请了几位能人来为寿宴助兴，洛小姐可还喜欢？王爷费心了，人家小王爷跟洛小姐说话，你盯着看干什么？林三，我问你话呢。这个小王爷还没死心。老夫人，这位玄玄子道长法力高强，今日小王特意请他为老夫人祝寿。恭贺老夫人福寿双全，贫道就施个法，与诸位结个善缘吧。太上老君，三清道尊，急急如意令，顶！哇，好神奇啊！哎呀，仙师真是神了。这位小姐面带桃花啊。道长是看出了小女子的姻缘吗？正是，红尘姻缘一线牵。小姐，你这位命定之人出身高贵，气宇轩昂，而且近在眼前啊。道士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道长大人，亲爱的道长大人，刚刚那招仙法可以教我吗？贫道苦修60余年，又数次得太上老君梦中点化，才能有这样的法力。是吗？是吗？咦，那我怎么也会呀？什么？咦，林三也会仙术？不不不，我看着像神仙吗？这水中立块就是个熟能生巧的小把戏而已。道长，你到底是道士还是街头卖艺的？你江湖艺人以此为生，博人一乐没什么，但要是别有用心就不好了。这你说是不是啊，小王爷？说得好，来人，把这个江湖骗子拉下去。是。饶命啊，小王爷救我。公务缠身，小王就先告辞了。林三，他日若有时间，我二人定要对月把酒，促膝长谈。高大人告辞。恭送小王爷。刚才多谢林老弟了。应该的，那我就先告辞了，改天你一定要请我吃一顿哦。一定的，老弟。大小姐，我们回家吧。大小姐。大小姐。大小姐，干嘛不开心啊？你在总督府大耍威风，我高兴还来不及，怎么会不开心？那你刚才哭什么？我才没哭呢。林三，你和洛小姐是怎么认识的呀？在巧巧那儿偶遇的，我们君子之交淡如水，你可别误会啊。什么呀，我根本不在乎。是是是，你当然不在乎我和洛小姐关系怎么样啦。别担心，洛小姐眼高于顶，我和她不来电。来电？什么意思啊？就像你和我这样，看对眼了就叫来电。谁和你看对眼呢？反正洛小姐有喜欢的人了，我是排不上号的了。我不管，你要保证你不会和洛小姐走太近。大小姐，我只是你家的家丁，没有义务向你做这些保证。你非要胡思乱想，我也没有办法。你这个坏人。用不着哭吧。这小妞连哭都这么好看。你现在连看都不愿意看我了吗？坏人，你这没良心的坏人，大坏人。不是啊，大小姐。不是什么？你都跑到后院里去私会洛小姐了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还不行吗？我给你做个鬼脸吧。你看。你再哭我就跳河。哎呦，